来看，在彰化警方在街头巡逻，发现了一名男子骑车未戴安全帽，身上还有浓浓酒味，上前拦查要酒测，但是男子不配合，他的朋友还跳出来反呛员警，跨区抓人。附近十多位民众呢聚集围观，把员警团团包围。员警要求警力支援，连分局长都亲自到场了。经过不断的好言相劝，男子才接受酒测，结果酒测值高达 0.49。乡村的产业道路旁聚集了十多个人，把远景团团包围，还不停呛虾。居民聚集围观，起因是站在树丛里的男子骑车没戴安全帽，身上又有酒味，远景巡逻拦查，男子不配合，朋友跳出来反呛远景跨区抓人，附近居民涌上前关切，情绪高涨，远景要求警力支援维持秩序，连当地的北斗分局分局长也赶来了解状况。这个违规的民众，他认为你们警察是人民的保姆，不应该跟民众罚钱。他说他自己认为他60几岁了。不在乎会发生什么事。中姓男子酒驾骑车，仗着朋友声援和围观民众人多势众，不愿配合酒测，远景只能耐着性子好言相劝，劝导他你自己发生事故我们警察会不舍，但是如果撞击别人的子女父母，那就更不好处理。警方好说歹说，男子终于肯进行酒测，酒测值 0.49。 警方调查他过去就有酒驾记录，驾照吊扣一年，没想到又再犯，这回被抓，再度以公共危险罪送办。记者林义峰彰化报道。